做好这几点，大寒不寒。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老朋友老安。大寒呢，是一年中最冷的时候，也是啊，感冒、肺炎、哮喘等等这些疾病的高发期。俗话说呢，大寒到顶点，日后天渐暖。过了大寒呢，下一个节气啊，就是立春了。所以，大寒处于啊，由冬藏到春生的转换期。这个时期呢，如果养生做好了，感冒、肺炎、哮喘等等这些疾病呢，也就被赶走了。第一个方面，饮食方面，顺应呢季节的变化，适当的做一些调整。第一点，尽量少吃啊或者不吃寒性的食物，尤其是脾胃虚寒的人，要吃呢温热的食物，不要吃凉的。第二点，适当的减少啊进补，为适应春天的特性做准备，可以呢适当的进食冬瓜、冬笋、白菜、雪梨以及猕猴桃等等啊清润应季的蔬菜和瓜果。第三点，少吃咸的食物，养护您的肾脏，减轻呢心脏与肾脏的负担，多吃啊黑色的食物来补肾益精，比如黑木耳、香菇、桑葚、紫菜，还有啊乌鸡等等。第四点，要多喝粥，可以根据自己的体质啊搭配食材，脾胃虚的人呢熬粥的时候啊，可以加山药、芡实、糯米、小麦、白扁豆等。气血虚的人呢，可以加桂圆、百合、银耳、核桃、大枣等等。另外呢，还可以选用羊肉、牛肉啊、鲢鱼、萝卜等等配合啊，桂皮、葱白、生姜、大枣啊，煲汤以呢温阳散寒。第二个方面啊，作息方面，记住啊，早睡晚起。早睡晚起呢，保证充足的睡眠，一定啊不要熬夜，并且做到啊晚上睡前一小时用热水泡脚。第三个方面，运动方面，要适当的活动，比如慢跑、踢毽子、散步、打太极拳等等，达到呢舒展筋骨、活动身体的目的啊即可。微微出汗就好，不要啊大汗淋漓，以免呢损伤您的阳气。方面四，穿衣方面，注意呢啊着凉。白天出行呢要注意啊从头到脚都要捂严实了。老安呢最后提醒大家，大寒啊一定要注意保养，管好自己的身体，这样呢才能有一个更好的状态去迎接明年春天的到来。如果您觉得今天的内容对您有帮助，建议您啊分享。想第一时间观看老安更新的养生内容，请点击订阅按钮，同时呢请点一下右边的小铃铛，这就是您对老安最大的支持。科学养生，关注老安，明天同一时间我们再见。